了什么差错，我们就废掉他。罗尔，还是交给我。秃鹰撑不了多久的。那班达怎么办？落掉他。好的，老板。 喂，兄弟，有烟吗？我没带。哎呀，小组注意，我们暴露了，开始行动。志尧，进来。老板，外面怎么了？我们被袭击了。 有多少人？不确定，老板。你带点人，快点把班达给杀了。是的，老板，快去。
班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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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是中国维和部队的，别害怕，我们走。抓住他们！把枪放下。你要再动的话，我就开枪了。老聂，我这边已经控制了巴沙，你那边怎么样？我们已经找到班达了，但敌人太多，需要点时间。好，我知道了，我先把巴沙送出去，一会儿就过来支援你，等着我。收到，收到。走，快！准备撤退。收到。在车上扣着呢。注意警戒！突围！上！老毕，到。你一会儿把巴沙带走，我和子弹去支援老聂。是。注意安全。是。南，去支援老聂。走。
老蔫！老宋，准备好了吗？马上开始。放心，没问题。他有些昏迷，我得让他清醒清醒。那你悠着点，别出事儿。好的。安士顿是谁？安士顿究竟是谁？你们该死的中国人！你们不能把我怎么样！说，我把你绑石头上扔进河里，多久才能找到你？嗯？你杀了我吧！
的去跟你会合。收到。走，老宋，这是谁？我已经把照片给牧羊传过去了，他是阿明卫队的队长，叫德鲁。阿明，怎么了？出什么事了？稍后的计划是什么？他们的手里有秃鹰的照片，现在他们要去找秃鹰了。我们必须要保证计划延续。好，明白。这条鱼可不小。我已经跟营里汇报过了，营里说赶快把他带回去。欧阳女士也会出面跟鲁尔沟通的。好，上车吧。走，走。哎，氰化钾，快，报告营长。是。营长，教导员，来了，坐。我先大概说一下基本情况。巴沙已经被移交联赛团警察部了。德鲁的情况，我也向欧阳丹尼做了汇报。就现在来看，这个阿明极有可能和恐怖分子保持着非常重要的联系，或者说，阿明就是巴沙隐瞒的那个上线。德鲁服毒自杀，要是跟阿明对峙的话，他肯定百口莫辩。没有证据，说什么都没有用。鲁尔不会相信的。目前我们只能等联赛团总部对进口药品的调查结果。报告营长，欧阳女士电话。欧阳女士，什么时候的事儿？好，明白。中国维和步兵营一切听从联赛团总部的安排。怎么说，老高？形势不容乐观啊！政府军决定明天破晓，强攻难民营。什么？小将，到！通知连以上干部，半个小时后到这开会。是。鲁尔要跟联合国撕破脸了。不仅如此啊，特派团司令部决定以中国维和步兵营为总指挥部，所有相关决策人员都将听咱们调遣。老高，这个责任太大了。报告营长，联赛团军事部门、维和警察部门还有我国大使馆全部打来电话，跟相关和您。好，告诉他们10分钟之后回电话。是。现在最直接的问题是保护好难民。昨天下午，鲁尔下达第175号命令，宣布丹城全面戒备，封锁道路，并且有目击者称，他们看到很多坦克出入，并且有大量的政府军进入丹城。而且今天0时，丹城开始实施空中管制，除政府军飞机以外，所有飞机禁止飞行。为了广大民众的安全，请不要肆意外出。下面请看现场传来的报道。同志们，大家都看到了，鲁尔的政府无视与联合国的约定，明天将会强攻我们步兵营所负责守卫的难民营。下面
请营长传达上级给我们的命令。同志们，现在联合国正在通过外交，希望解决此次争端。同时，特派团司令部命令我中国维和步兵营坚守阵地，保护所属难民。全体都有命令。各连长、特战队带领所属人员构筑防御工事，保障人员备齐器材食材，今晚连夜备战。是。同志们，饭后给家里写封信吧。保证完成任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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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终究还是来了。班达无辜的被伤害，罗尔因此而准备动手，是不留任何余地的动手。我知道，班达的事让他愤怒，但这只是一部分的原因。更重要的是，他作为一个政治家的嗅觉，他知道这次的事是他血洗难民营永久性的铲除马努特最好的机会。这里成了孤岛，我们是最后的防线，在我们的身后是将近2万人的2座难民营。这其中可能会有罗尔所谓的叛军势力浑水摸鱼冒充难民，但绝大多数人都要因此而成为陪葬，也包括我们这是唯一守卫力量。营长知道，如果我们坚守到底，面对的很有可能就是政府军的坦克、装甲、上万人的步兵。我相信这次罗尔说到做到，他会跨过我们的身体，直奔那些手无寸铁的平民，他自己的百姓。可是就在刚刚，营长和教导员做了决定，我们寸步不离，寸土不让。可我是真的害怕了。无论我们的意志多么强大，我们的准备多么充分，可这种害怕是源于我们不能攻击，只能自保。这是我们从未想象过的情景。我已经看到了政府军坦克巨大的炮口，黑洞一般，让人胆寒。可我们依然不会动摇。营长的一句话是所有人准备赴死的决心。他说：“我们就眼睁睁地看着身后那2万人成为鲁尔的炮灰吗？”不需要回答，也不需要犹豫。中国人民解放军在保家卫国的同时，也会尽可能地保护所有手无寸铁的无辜的人民。唯有如此，我们才配得上叫做和平之时。如果我们的鲜血能让鲁尔停下屠杀的脚步，我想我们每个人都已经准备好了随时殉道。可是，只有这样，才是迈向和平的道路。真没想到啊，在这种时候还能有时间跟你单独走走路。唉，我是没想到，塞利亚政府真的敢跟联合国动手。放心，丹尼，我虽然没当过兵，更没打过仗，但是如果今天真的有什么事情发生的话，我老郭一直会在你身边陪着。我深深焦灼的土壤，爱慕天日的奔忙，一眼间荒草疯狂生长。这么多年，我到哪儿你都跟到哪儿，你的心意我都懂。谢谢。其实啊，
都是我的错。自从离婚那天起，就是我的错。一个男人能让自己的妻子提出来跟他离婚，这就注定是他的错。所以，我要用我的一生去弥补这个错。以前的事儿都过去了，也不知道以后还有没有机会吃到你亲手做的饭。能，一定能。无论走到哪儿，就算是在黄泉路上，我也给你做饭吃。高营长，营长同志，我愿受联赛团委派与维和部队协同作战。好的，营长，感谢，辛苦了。同志们辛苦了，多余的话我不说了，情况都了解，就一句话，有没有信心？有。中国医疗队是中国军人，所以我们必须和你们在同一条战线上战斗。好的，院长。同志们，数个小时之内，我们会有一场硬仗。我们身后的悠悠 house 里，全部都是手无寸铁的老百姓。我们作为军人，作为中国军人，不能丢下他们不管。在国内，我们本来就是一个战壕的战友，在塞利亚，我们更是要同进退。我愿医护人员全部听你调遣。好的，院长。岳峰，到。这样，你带队，全权负责保护医务人员人身安全。是。你们跟我来吧。会开枪吗？还挺厉害。留着防身吧。教导员，我写完了。
哥，我心里有句话，一直都想跟你说。不用说。也不要说。啊？我知道你想说什么。得说。要不我自己过不去那个坎儿。你个大小伙子，20多岁，什么坎儿不坎儿的？73、84那才叫坎儿呢。我还记得呀，我刚把你从那个废墟里刨出来的时候，也这德行。迷迷糊糊，还让我去救你爸你妈。你是个孝顺孩子。我绝对忘不了。08年，5月14号那天，也就是地震2天以后，是我让你失去了所有的亲人，是你让我成为了一名军人。我这辈子我都还不起。怎么还没完没了呢？我和你说，聂风，我是中国人民解放军，救你是我的职责，不管是谁，那个时候我都会去救。聂风，你呀，你不要因为这件事情而内疚。对于我家人的死，谁都无能为力，和你没有任何关系。有，你这孩子就是轴。聂风，我告诉你，我挺知足的。我至少，我见了我亲人的最后一面，我至少把他们给安葬在我给他们选的墓里。你想想有多少人，几万人，自己亲人都不知道在哪儿。我知足，知足。要照你这么说，我也知足。我也知道我爸妈在哪儿，但是光说知足没用。你是个孤家寡人，我是个孤儿，这是不争的事实。所以说，哎，我问你，谁是孤家寡人？你呀，我是吗？对，我有你呢。谁说你是孤儿啊？你有我呢。我告诉你，聂风，要学会放下。10年了，我看着你慢慢的从一个大男孩，一点一点的，有点老爷们样了。一点一点的，从莽撞少年变成一个稍微有点沉稳的男人了。我很开心，我很知足。你放下挺多的了，
但是对我这个“对不起”这3个字，你怎么就放不下呢？咱俩就是伴儿，你替我家那6口活着呢，我就替你爸你妈活着呢。对，咱俩就是伴儿。这遗书啊，不是给别人写的，咱俩是给对方写的。为什么什么都没写啊？因为都知道对方想写什么。古时候有很多的无字碑，咱俩就给他来一个白纸的遗书。对，但是话说回来啊，哥，你呢给了我这条命，我来到塞利亚，来到这个地界上，我就是要用你给我的命，保护更多人的命。即使这个情我还不起了，但是我心里舒坦。那么多战士，每天看着你这样，都不知道为什么对我这么好，我也跟谁都没解释过。但是我心里只有一个想法，不能摆下了你给我的这条命。好，那明天咱们就要活一起活，要死啊一起死，要活一起活，要死不能一起死。你可记住了啊，大事上都听你的，小事上你得听我的。咱们明天真要是动起手来，你就得站在我后面。你知道为什么吗？你听我说，你不要跟我犟。你站在我后边的主要原因就是，如果我真的要是牺牲了，你得替我活着，你知道吗？如果我们都平安，那就一起醉一场。我答应你，明天我一定冒你后边，行了吗？行，来，咱俩干一个，用花生米，来，干一个，一言为定啊！各单位负责人都到齐了吧？下面我简要说一下现在的情况。接下来我们要有一场硬仗要打，我希望各位和所属人员能够提起100倍的精神来应对。无论政府军什么时候展开强攻，咱们都不能后退半步。要知道，我们现在不光只是中国维和步兵营，而是代表了联合国维和部队和中国人民解放军双重的身份来执行这次任务。好了，多余的话我不说了，接下来我开始进行战斗部署。1，打开武器库，所有轻重武器分发到单兵手中，子弹1颗不留。2，所有人员按照作战计划进行详细的部署，东西2面由1连负责，南北2面由2连负责，是否明白？明白。好，第3，营区所属的医院全员上阵，随时准备战地救援。说到这儿，我强调一点，所有战斗分队的人要务必保护好医护人员，是否明白？明白。第4，后勤保障分队炊事班要切实做好后勤保障工作，兵马未动，粮草先行，要明白你们所担负任务的重要性。作战计划部署完毕，最后我再强调一点，各单位负责人，我希望这场战斗过后，咱们全营几百号的兄弟要一个不落的全部安全带回家。完毕。保证完成任务。
来，你们几个把这汤分了，一定要保证每个人喝上它一碗，注意安全，别弄洒了。是。去吧。快！啊，给我口水喝！这设防设吃了我一肚子沙。快！闲了蛋啊！外面都火烧眉毛了，你们还有功夫跟我扯闲淡？太年轻，不要着急上火。越到这个时候，大家越容易着急上火。你说这个时候我再给大家弄一锅咸汤，谁喝呀？你喝呀？不咸，刚刚好。哎，要不是因为我知道他们能做这么好，开玩笑呢。我知道了，你是不是就用这锅汤？嫂子。别提了，闹掰了。可能以后见面呢，我都得叫声嫂子。哎，没事，关键啊，曾经拥有。指导员，怎么样？怎么样？有什么情况吗？一切正常。哎，小杨，有件事我一直忘了问你了，你手上的冻疮是怎么回事啊？这个是我之前在大兴安岭站岗的时候冻的。我前2天还和聂队长说来着。我说在东北的时候觉得已经挺难熬了，没想到来了塞利亚以后才发现，东北不算什么。要多注意啊。是。景阳，你怎么了？感觉今天状态不是很好，没休息好。这样，牧羊，你先回去休息，这班岗我替你站。不用了，指导员。现在营里正是缺人手的时候，我不能离岗休息。你放心吧，现在是我轮班调整时间，没事的，我帮你站。指导员，别说了，听我的，这是命令，去吧。是，谢谢指导员。去吧。老兵，警戒！我去救火，你小心！全体都有！政府军已经开始冲击我们的外围防线了，榴弹也已经落入我们的营地。步兵营所有战士迅速各就各位，加强警戒，死守营地，绝不能让政府军踏进我步兵营半步。就在刚刚，政府军和反政府武装在联合国之家不远处外激烈战斗，炮弹在营地周围炸开，有些炮弹误入了中国维和步兵营营区内，目前还未得知是否有人员伤亡。
顿名下的瑞士银行账户，发现了多笔转入丹城本地银行的转账，其中几笔数额较大。经过调取此前的监控录像，我们发现取款人正是塞利亚恐怖分子巴沙。也就是说，安士顿的确是巴沙的上线。现在就将所有的证据传给鲁尔总统，并请对方在收到证据以后立刻回电给我。明白了。哦，还有，等一下，请继续调查，直到明确安士顿的真实身份。好的。好。目前为止，战斗还在激烈的进行中，已经有大量的无辜平民伤亡。我方在丹城各战区已经取得优势，除了少数叛军还在负隅顽抗之外，其主力已经开始全面溃败。这群叛军就是一群乌合之众，根本不能对我们形成威胁。不足为惧。好的，明白，你们去吧。好的。总统先生，是你把消息传出去，说政府军今天要强攻难民营吗？总统先生，我不知道事情的真实情况，但我们的确发现了在难民营里的反政府军叛徒。难民营已经成为了藏匿罪犯的老巢，是一个巨大的安全隐患。如果我们再不围剿的话，你说的没错，难民营的隐患一定要消除，但是我们要注意处理的方法。毕竟，那里是联赛团的驻地。总统先生，如果那里真的是联赛团的驻地的话，班达小姐根本不会被恐怖分子所绑架。正因为她被恐怖分子绑架了，所以那里根本就是无法之地。你说的也不是没有道理，但是我要先和中国的维和部队正式的谈谈，让他们放弃驻守难民营。记住，绝不能擅自动用武力。好的，总统先生。你看这个文化地域和这个，鲍院长，总统府打来电话，约你半个小时之后和总统鲁尔进行电话会议。好，我准时参加。是。喂，高营长。哦，欧阳女士。那个名为安士顿的人的确是巴沙的上线。1个小时前，我已经派人把证据传给了总统府了。太好了，刚才总统府已经打来电话，鲁尔总统约我一会儿进行电话会谈。我估计他是不是要说这个证据的事儿？但是，我有一个不太乐观的预感，因为直到现在，总统府那边还是没有给我任何的回应，所以很有可能，总统那边没有收到任何的证据。我明白了，你的意思是说，巴沙交代的那个上线，也就是安插在总统府内的间谍，很有可能提前获得或者是销毁这个证据。对，所以你和鲁尔的会谈未必会顺利。我目前的想法是把证据传给你们步兵营，然后由你在会谈中试图去说服总统暂时停止战斗，这样我们可以进一步根据证据调查安士顿的身份，查出班达事件真正的凶手。好，我明白了，我试试吧，尽量说服鲁尔总统。
宋，老宋，政府军的所有火力全都指向营内，步步逼近。我觉得他在试探我们的底线。老聂，以政府军的火力，想要攻破我们的防守，简直易如反掌。他们根本不需要试探。他们现在之所以没有向我们开火，他们顾忌的只是联合国和中国军队的威望，连任何警示射击都没有。他们会觉得我们示弱。我现在就联系营部。老聂，听我的。你稍安勿躁，等营长和鲁尔谈完话之后，会给我们下明确的命令的。总统先生，您快看，现在中国维和步兵营的营地里面，全部都插上了中国国旗。这也就是说，中国维和部队这支军队现在不再代表联赛团了。这也就意味着，我们可以进攻他们了。你觉得这是好消息吗？营地的周围全都是国旗，如果现在我们进攻，就是跟中国政府对着干了。不行。别动！别动！别动！老边，什么位置？听声音，应该是地区方向。地区，你那边什么情况？报告，地区巡视正常，安全。收到，保持警戒。你好，高营长。总统先生，我打给你只有一个目的，就是明确告诉你们，你们不要挡在政府和国家叛徒之间，这样做毫无意义。所以，我郑重地奉劝你们，不要成为无谓的牺牲品。总统先生，恕我直言，您所说的那些国家叛徒都是手无寸铁的妇女和儿童。况且，我们守卫难民营是中国维和步兵营驻守塞利亚的职责，更是对联合国的承诺。我们不能因为您的一句话就放弃。班达走进难民营时，